台北市在马前市长时代就花了8000万盖了内湖运动公园，但是现在议员踢爆说，这个极限运动场到处生锈，好危险，连清水池都几乎变成蚊子馆了。而且市政府不但不维修改善，反倒还要再编列1129万，这次说要做的是入口的意向天桥，所以议员就骂说，这根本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极限运动区没人使用，破的破，锈的锈，轻轻一掀，铁板就连根拔起，维修半年还是没修好。旁边的攀岩区、保护垫到处积水，一不小心就会滑倒。这样的运动公园放着不修，市府却编了1000多万要搞入口意向，就是要让我们整个堤顶大道经过的车辆能够看到所谓的这整个一个比较美化的一种景象。这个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一种建设，这么一大片的这个运动公园上面能够创设出更多的这个使用力的人潮，应该是根本之道。就连专门给小朋友玩的清水池，一边脱掉鞋子想看看到底好不好玩，没想到却这是清水性的，让小孩子能够下来玩的一个池。当初的设计是这样子，但是几年里面你看，都是青苔，你进来。整个都是青苔，这个已经多久没有在使用了，才会长这么多的这个青苔。后续的使用的话，那就因为它不太适合再继续做亲子的这种清水池使用，所以我们是预计要把它变成一个生态池来使用。可以看到这样的维护，您认为及格吗？啊，这个我们需要再改进。内湖运动公园就夹在两条大马路中间，本来就很少人用，设施又放着不修，再这样下去，真的会变成不折不扣的蚊子馆。美新闻加媒卓青山台北报道。